我是中国公民、北京市民、北京市东城区居民司马南。我做了3期关于联想的节目，关于联想集团，关于联想控股，关于联想集团的创始人柳传志，关于联想集团的掌门人，世界上大概是这个收入最高的股东啊，杨元庆先生，还有呢什么泰山会啊，还有联想的那些外国人身份的高管等等。我做了3期节目，这3期节目呢，我做的比较谨慎，做完了以后呢，就希望能够得到一些反馈。到现在为止没有什么有效的反馈信息，就盖着公章的投诉还没有见到啊。有人说在路上。今天我做第4期，第4期做些什么样的内容？有人告诉我，虽然现在投诉的公章现在还带盖着公章的投诉书还没出来，但是当事者五味杂陈、情绪剧烈，是可以判断、可以想象并有迹象显示的。但是真正的主角啊，并不是我说的这些人。3期节目指向一个真正的主角，是中科院。到现在为止，中科院的面部表情是板结的，像蜡人一样，没有表情啊，微表情也没有。恰逢联想周年庆典，还有最近这2天大家都知道一个具有历史意义的大会正在进行当中，所以呢，有一张图我想给大家看一看，这是作为第4期节目开场啊，大家留下印象的这么一个图，敬请各位上演啊，即兴驻军联想。牛群相声里面有个台词叫做倒着倒着就倒出一头驴来，这张截图您看看你能联想些什么东西，能不能倒出一头驴来，倒出一头小毛驴来，还是倒出一头大叫驴来？这个驴的后边又是一些什么样的内容？这张图很简单，这个问号是我画的，上面是公司治理啊，然后呢，接下来董事会里边有这么一个人，这个人呢在某公司呢又和一个6月底在美国上市的滴滴公司啊有关联。联想的一些同事有一个说法，他们曾经当着面跟我认真谈过，说司马，你不要把联想和滴滴弄到一块儿去，他们是毫无关系的。我相信的，我相信你们所说的毫无关系。这张图是证明了毫厘之毫，这张图证明的是有那么一点关系，还是这张图更加证明了联想与滴滴的是毫无关系。我以前说话因为太利索，所以这是我一辈子的毛病，所以言多必失。现在呢，我做类似的节目，我就希望能够用事实来说话。有人说你干嘛又跟联想过不去？我没有跟联想过不去啊，没有人跟联想过不去。联想的成绩摆在那儿，谁也没有办法改变。联想不为人知的一面，不能总是被20万元起家、传达式创业这种创世神话所遮蔽。不是讲正视历史吗？正视历史这是个大事儿，总结历史是更大的事儿。向历史学习是比正视和总结还要大的事儿。学习历史，这是我们党思考问题的一个方式。我们这个民族向来注重向历史学习，历史是我们的信仰，要不然怎么会有司马迁呢？怎么会有司马光呢？向历史学习是我们的民族的思维方式。总结改革开放的历史，是把改革开放进一步推向深入的需要，有所发现，有所发明，有所创造，有所前进，总是需要以总结历史为前提。改革开放40年了，改革开放的全过程是我们研究的对象，总结胜利的经验，也需要总结失败的经验。我说这些话都作为我们讨论这个问题的前提一个基本的观点。那同样一个典型，他有成功的经验，有胜利的经验，也会不会也有失败的教训呢？拿联想来说，有胜利怎么会没胜利啊？要不然老柳怎么是改革开放先锋人物改革开放什么人物但是有没有值得总结的失败的教训？
那恢复实事求是的思想路线在这儿是不是显得比较重要？弄清楚发生了什么事情，乃是实事求是的根本要义，这句话是不是成立？大家都知道，哇，传达室创业只有20万块钱，哎，这话就好话说3遍，重复，传达室20万，传达室20万，哇，经过不断强化强调。现在20万传达室已经具有了符号学的意义，但是这是事情的全部吗？这是事实的逻辑起点吗？这是联想的那个根儿吗？联想那个根儿是架构在什么基础上？架构在传达室小小的传达室和区20万的基础之上吗？联想的架构是传达室20万，还是架构在中国科学院基础之上？准确说是架构在传达室20万，还是架构在计算所的基础之上？中科院啊，进而计算所，有形无形的一切，这里边有没有事？是形式的事，形与事不是一回事啊。有人以为形式是一回事，形是形，事是事，事有没有事？什么是谓事啊？势能啊？联想有没有？因为你架构在中国科学院嘛，所以有没有事？有没有人？有多少人？是把计算所分了一大堆人，那些人是不是人才啊？有没有地？计算所是大家可以想象，不是这个传达室，大家可以想象就这么大个地方，但是我要告诉你，有6万平米的地，中关村那个地方6万平米。在讲传达室的时候，6万平米哪儿去了？6万平米多顺的数啊！6万平米能够生成多少利润？难怪联想它效益最好的，就是在6万平米的基础之上做地产经营的联想集团的联想的地产的板块。那同样，早期的时候还有一个东西叫什么呀？叫卡，对不对？并且由卡所生成效益等等等等。联想的架构到底是在中科院的基础之上，还是在20万传达室的基础之上？这件事情，现在我想很多人脑子应该清楚了。我们现在只是希望得到中科院关于这个问题的确认。还有泛海，叫泰山会背景的泛海买入了29%，后来一通操作，减少到20%，实际持有的比例20%，如果除上29%，等于68.97%。这个算式简单吧？这个算式说明什么呀？泛海买入29%，最后腾闪挪移，然后呢大变活人，最后减少到20%，实际持有的比例20%除上29%，等于68.97%。问题是那个9哪儿去了？9哪儿去了？这么比是9是吧？这个9哪儿去了？9月9酿新酒，好酒出在咱的手。好酒，9呢？这个算是如果不考虑复杂的社会背景，江湖上的那些七七八八的事情，这个算是小学生都会算啊。这个歌小爷们都会哼，姜文演得好。9月9酿新酒，好酒出在咱的手。但是数字后面那一系列复杂变动的内容，祭出改革的旗帜，是不是超出了我们很多人的联想？我用的不是举起改革的旗号，而是祭出改革的旗号。祭祭奠的祭。为什么用这个字？因为它含义不一样，对吧？关于联想的历史上的那些事情，因为可能涉及到路线之争，年代也比较久远了，这些事情呢，很多人都叩问了。有关方面、有关人士采取无表情的态度还有人呢站台，这件事儿说起来比较困难，这需要在总结历史的时候慢慢来梳理。但是眼下联想的3个问题，这是本期关于联想第4期节目要跟各位强调的重点。第一个问题是关于资不抵债的问题。联想是个大公司，说起来
啊，辉煌介绍，给我300字关于联想介绍，那吓死个人，恢宏啊，好家伙！但是根据联想集团招股说明书，大家发现了没有？净资产只有234.5亿元，无形资产是522亿元。这522亿元当中，其中商誉就商业信誉那俩字儿，商誉高达318亿元。大家看明白没有？现在假如外界条件发生变化，就现在进行破产清算，情况会怎么样？会水落石出。水落石出的概念就是联想资不抵债的底牌昭然于天下，这是事实。这是基于呢招股说明书，我们大家都能够看到的事实，不用学会计，不用学会计。我学过1年会计原理，学过1年商业会计。后来我在杭州商学院，我带的那个班叫会计学专业，我带的学生一大帮注册会计师，他们那套东西都不用，你不用学会计，中专学校那会计的专业都用不着。这件事儿我跟你说，中学文化程度都看得懂。资不抵债，这是一个事实，而且是招股说明书里边自己承认的事实，白纸黑字，不用联想就看事实。那么现在问题来了，联想这样的公司居然会资不抵债，为什么呀 ？Why？ 为什么？那么现在我们做一个粗笨的猜想，第一个原因可能是经营不善呗，亏损呗。可是联想集团近年来大部分情况是盈利的呀，这就不成立了。资不抵债没有亏损，不是亏损，那这条就不成立了，对吧？那第二个答案是什么？第二个答案也许能够合理的推出来，简单说就是分红，钱分了呗，分多了，拿走了，揣到口袋里面去了。杨元庆口袋比较大。过去我们4个兜是干部，那现在要8个兜呢，16个兜呢，每个兜的这个体积比较大呢，所以第二个答案呼之欲出，那就是分红了。从2006年到今天，联想集团盈利61亿美元，分红41亿美元。大家注意这个数字啊，06年至今一共盈利61亿美元，分红分掉了41亿美元。而联想集团最主要的股东就是谁？他的高管层啊，扬了个圆啊，扬了个扬，圆了个圆，庆了个庆。例如杨元庆目前持有联想集团的股份是10.06%，10.06%。杨元庆这个股份呢，我在前1、2、3期的时候呢，找不几句啊，他这个持股的比例超过了中国科学院实际持有联想集团的9.71%，而杨元庆获得这个股份的这个过程，我以前做了分析啊，在这儿就不说了。如果说分红这件事儿，你从06年讲到现在，那都是陈芝麻果子包。我们说眼前的事儿，2021年的11月4号，2021年的11月4号，这是新进的事儿吧？联想集团分红预案显示，每股分红8港仙。你对金融市场略有点了解，叫仙人跳那个仙，神仙的仙，每股分红8港仙。杨元庆一个人分走多少？小1个亿港币呀！又是杨元庆啊，扬了个扬，圆了个圆，庆了个庆，欢天喜地，张灯结彩呀！这还只是年终分红啊。年底分红一般是年终分红的好几倍，中是中间的中，中国的中啊，中关村那个中，这是年终分红啊，年底分红应该是年终分红好几倍，这是新鲜的事情吧？杨元庆也罢，柳传志也罢，我想这些联想集团的主要负责同志，曾经的主要负责同志，他们一定听到了很多关于联想集团的议论，但是在这种情况下，他们依然这样分红，而且公之于众，告诉天下，我就这么分，你能把我咋地？咋地的事儿另说啊。那现在分红这件事儿，或许解释了为什么联想集团它本身已经资不抵债了一个呢
穷庙富方丈，富的流油啊，富的发愁啊，但还是要从庙里边往外搜刮。杨元庆一个人的身价，这都多少了嘛？我说富和尚啊，富方丈穷这个穷庙，杨元庆一个人的身价就高达100亿。所以你现在如果有一个漫画家，一个有绘画天才的人画一个杨元庆，杨元庆是长得很帅气的，是吧？身材比例都很好啊。那你现在身价100亿的杨元庆和联想集团这个破庙，资不抵债的一个风雨飘摇，一个架子在那儿支着的这么一个庙，是不是形成了鲜明的对比？大家说到这儿有没有画面感？关于现在联想的经营状况，我想说的第二个问题是，拖欠货款太多了，拖欠供应商上千亿的这个货款。那这件事儿，咱不搞这个经营的人呢，完全从外边看你笨想，这事儿有点好奇。既然联想集团从财务上看，他已经资不抵债了，而且这事儿招股说明书上谁都看得明白，为什么没垮呀，还能欠那么多钱呀？拖欠供应商那么多钱，为什么？你要是个中小企业，你跟联想打交道那么多年，他欠你钱不还，你能咋地？答案是拖欠供应商上千亿的这个货款呀。最为夸张的莫过于疫情之后，在全国中小企业，这些企业经营多难，小老板一个一个日子不好过呀，热锅上的蚂蚁呀。中小企业经营普遍困难的情况下，联想拖欠供应商货款又增加了500多个亿，也就是说，我扛不动了，我资不抵债了，我把这事儿我叫下边跟我有业务关系的中小企业，我叫你分担500多个亿啊，这是增加额。那现在如果稍做一点对比的话，大家知道，你说华为在美国这种极限打压之下，全世界范围之内围追堵截，拉着兄弟倒地铲球，恶毒全世界最大的这样一个最强大的国家及国家集团对付中国一家民营企业，华为可以承受的压力，你想想有多大？但是华为和联想在这儿形成一个非常鲜明的对比，饱受美国打压、芯片封锁，还有疫情的干扰，华为愣是把欠供应商的货款从1400多亿降到790亿。同样是企业，为什么我们总是力挺华为？因为华为的确是做出了榜样，在很多方面。供应商不容易啊，供应商下边还是很多就业的老百姓。关于社会责任，到底应该像华为那样呢，还是应该像联想这样？我想这个答案是一目了然的。联想欠这个供应商的钱欠那么大个儿，但是有的地方欠他不敢欠，不能欠，比方电脑的核心部件，主板呀，最主要那芯片，它肯定是外国供应商提供的，对不对？联想集团你敢欠不敢欠？敢欠洋人的钱不？我想不敢，不但不敢，而且按照规矩要提前预付。那么为什么就敢欠供应商的钱呀？因为供应商第一是国内的，基本上国内的；第二，你是中小企业；第三，你国内的生产五金零配件的中小企业供应商啊，抱着联想这么一个企业有多年业务关系，他们再建立新的业务关系不容易，联想吃准了你了，你不敢怎么样，所以拖欠中小微企业1000多个亿的货款。可是大家想没想过，这实际上是一个比较危险的局面。联想集团自身资不抵债，对吧？资不抵债，我事实上是没有偿还你们供应商全部货款能力的。那这个时候就寄希望于不出现流动性危机，对不对？一旦出现流动性危机，暴雷是什么概念啊？比方说1000多个亿的供应商你拖欠货款的1000多个中小微企业的供应商一块儿找你来，你还款，你想想这是什么局面？
这不就前不久恒大那个局面吗？那么多人在门口嚷着你还我钱，还我血汗钱，这画面有没有画面感？这叫暴雷。许家印都扛不住，那现在联想靠得住靠不住？拖欠国内中小微企业上千亿的货款，这个钱一旦爆雷，这个钱由谁来还？如果不还，所酿成的社会矛盾是什么？杨元庆这些人拿着1万元年薪的这种高管，你们能够把自己的天价吐出来吗？毕竟恒大、许家印现在表示说要卖私人飞机，要卖游艇，要把私房钱拿出来，别的不说啊。许家印别的我们都不说了，我做过一个系列关于许家印的节目，但许家印现在能有这个表态，我看就不错的。杨元庆会不会做出这样的表态？也许事情还没走到这一步啊，接下来我们拭目以待。下一期我还是要说联想，那关于联想第5期节目再说说关于政府采购的问题，关于信息安全问题。感谢收看本期节目，下期见。